防疫队啊，通过在灾区现场的工作，向缅甸的同行传递了中国灾后卫生防疫成功的经验和做法。在曼德勒期间，我们通过这个理论培训和现场手把手的教学，帮助了缅甸公共卫生人员系统掌握了环境消杀、实验室检测等关键的防疫技术技能。